看我一眼啊，好，别紧张，放松。那么好看的两个人，拍出来照片一定好看。好，一二，好，再来一张啊，美女，头稍微抬高一点，这样行吗？好，挺好。笑。有点儿傻。早知道我就不带眼镜。周雨博、陈轩，哎，来了。等一会儿就该咱们俩了。对，我怎么有点紧张了？你说一会儿我们要干些什么？我先侦查一下。雨花，哎，你别哭，别哭。怎么了？你放心吧，救护车五分钟就能赶到，至少车上可以输血。我也跟我们廖主任打好招呼了，这台手术他接手。雨花看上去不大，也就是六七吧。你觉得这么小的孩子不应该这样，是不是？孩子都会犯错，关键是家长。他要是父母都在，也不……你是说他没有家教？不是，我是说我们都没有家教。小李啊，这个病人的血型要重新配。叫妈妈。好的。妈妈看看。天哪，宝贝儿，飞了十多个小时，为什么不在家里倒时差？你跑来干嘛呀？哎呀，在飞机上睡了好久了，都睡不着了。我的小猫咪。如果有精神头的话，怎么？妈妈马上有台手术，跟我一起做，正好热热身。好呀。换衣服。患者是一名住学生，现在被查出了宫外孕，一直是高烧不退。我们刚刚在车里给他打了一支降温剂，目前情况有所缓解。什么？谢老师，我是谁？怎么样？不用着急，已经确诊了，那是一个急性的宫外孕出血，需要马上手术。宫外孕这么严重啊？是。这位是？哦，这是我女朋友廖主任。啊，大美女。廖主任，我是雨花的姐姐，她不会有事吧？啊，你放心吧，不会有事儿。像这样的手术我们在临床做的很多，如果一切顺利的话，不会影响她将来的生育能力，放心吧。辛苦你了。没关系，那我去忙去了啊。谢谢大夫，好好陪陪他吧，陪美女是你的强项。雨花，怎么样？姐姐，我怕。不怕，姐姐陪着你啊。姐姐，我好痛，我会死。傻丫头，不会的，医生会治好你的，会治好你的。检查检验科回复了 ，CHC J287，血源同时有三大不二等生，未见凝血功能异常，血清为 O， 血库给了800cc 的血，输血后血压从40/25回到了60/35，可以准备麻醉了。是宫外孕破裂。现在的检查结果无法排除妊娠并发、卵巢囊肿、扭转破裂。还是找不到雨花的爸爸，要不让你们院里的人严大爸单位同事再找一找。你是不是觉得他很乱，很没家教？也是，我们都是缺少爹妈，没有个正经的家。雨花的爸爸三天两头的在外面喝醉，你
你知不知道，我的妈妈也是这样的。不管怎么说，你马上就有家了。我们的孩子呢，一定会比你小的时候更稳定，比我小时候更自在。别担心了，我们廖主任亲自给雨花做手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廖主任，血压不稳，70/40。给药。血压恢复，90/60。我明白了，可以手术。李奶奶说，终于找到雨花的爸爸了，但是今天赶不回来，晚上你陪他吧。嗯。现在的年轻人啊，哎，他有跟你说那男的是谁吗？你问这个干嘛？虽说他们是孩子，可这男孩也有责任啊，怎么也得把这事情弄清楚。你要不好意思问，我去问。不要折腾得太大。啊，我是说，不要让他学校、老师和同学知道。哎，你可不可以帮他开一张其他病的证明？咱们生殖中心病房大致转了一圈啊，跟几个科的主要医生也都聊了聊，看看对咱们医院科研条件、工作环境有什么要求可以提出来。好好好，我们希望你在基础生殖研究方面的优势跟咱们妇产科传统方面的优势结合起来。哦，我觉得还都不错，至于说具体的恐怕等开展工作以后再说吧。还在出血，出血点不确定，视线模糊，很有可能是输卵管妊娠撕裂。廖主任，必须马上止血，血压70/50。我知道。妈，出血点还是找不到，一定不只是输卵管妊娠撕裂。全切吧，命比生育能力重要。请再给我2分钟时间，让我确切地找到她的出血点。她太年轻了。止血钳。我去给你拿点吃的吧。手术室。哦，来。金院长。哎，请您签个字。啊啊。